观众晚安，欢迎收看今天9月1号的公视晚间新闻。今天新闻一开始，我们先来看的一个政治焦点，就是因为魏正案被判刑3个月定谳而被解除职务的前高雄市议员陈志忠，高雄地检署呢今天已经寄发了传票给他，通知他到案执行。而陈志忠本人呢，今天上午出面再度抨击司法不公，但他也同时宣布不会缺席明年的立委选举，他要在高雄市立委9选区前镇跟小港区参选立委。朱忠勇深深的一鞠躬，来表达我内心12万分的抱歉之意。深深一鞠躬，陈志忠先跟支持者道歉，因为魏正案被判刑3个月定谳。陈志忠上午出面表示，已经在8月31号收到高雄市议会函转的行政处分书，遭到行政院解除高雄市议员的职务。陈志忠再度强调司法不公、立法怠惰，并且公开向支持者宣示，明年的立委选举不会缺席。伊明年坚定小港，小港坚定的立法委员的选举，你知道吗？宣誓投入明年高雄小港前镇的立委选举，势必会冲击到同选区民进党提名的郭文成。上午民进党团低调，不见任何市议员现身相挺。除此之外，陈志忠要参选，必须要申请社会劳动缩短刑期，才能赶上11月25号立委选举登记截止日。我们再请律师后，那么依法来处理。好，谢谢。好，而高雄地检署也已经收到台北地检署嘱托执行公文，近期就会传陈志忠到案执行。陈志忠也表示，参选的决定已经获得家中所有人支持，更语带保留的说，不排除任何可行的方式达到双赢。是否意味着来不及登记参选，改推妻子黄瑞进出马，也成为各界关心的重点。记者李璇、孟昭全、SNG 高雄报道。